本报记者郝成才刚几名报道，土地财政在房住不炒时段的窘境正在显现。上海市博会赞助商知名景观企业上海东沃集团股份有限公司，以下简称东沃集团，在沙东遭遇了一场另类拖欠，政府以土地抵偿工程投资款，再一次向企业借款，又在债派土地前变更条件，要求全额支付。当债务被转化至土地开发时，情况变得愈加复杂。东沃集团于2014年7月完成金乡重点项目后，即陷入讨要工程款困境。当地政府一再承诺，但也一再失信。面对中国经营报记者采访，当地政府更一度向记者出示了东沃集团公函，称问题已经解决。但随后记者却从东沃集团核实毫无进展。进入了2018年以来，山东省委书记刘佳义数次强调改善营商环境，赢得舆论称赞，但有几名市官员私下称，营商环境改变需要一个过程。从东沃集团的遭遇来看，过去地方政府如此转化债务绝非孤立。数月前，济宁、金乡等相关部门均承诺向记者正面回应，但截至发稿，相关方仍未做任何回应。据了解，东沃集团于2014年1月16日与金乡县政府签订金乡县来和老万福河、泰康湖景观设计建设项目投资建设合作协议书及补充协议，约定边河二环工程建设项目总投资额约 2.63 亿元。此后，金乡县生态湿地景区管委会与东沃集团作为联合招标人，就金乡县边河二环工程建设项目一期道路设计施工发布招标公告，东沃集团受委托代表金乡县人民政府代理管理工程进度、质量、安全等，并负责支付工程款项。上述工程系金乡县重点工程。2014年7月8日，金乡县政府举行了金乡县滨河大道二环公交专线开通仪式，宣告工程完工。根据双方签订的投资服务协议，经多次沟通，县政府分别于2014年10月30日和2014年11月10日对滨河二环项目投资总费用予以确认，合计人民币 11,384.36 万元。但截止到2018年6月30日，东沃集团仍未收到上述费用和应该支付的财务成本费用。但该工程在施工过程中，相关手续均系后补，这成为金乡政府推迟结算的重要理由。东沃集团相关负责人称，公司为此派专人配合政府完成项目相关的合规化手续，以期待政府能够早日结算。2017年金乡政府提议以该县供电局家属院片区的改造项目土地来抵偿前述工程款。当年7月13日，金乡政府与东沃集团签订金乡县老供电局家属院片区棚户区改造项目房地产综合开发协议，约定该地块的土地出让金由工程投资款充抵，即以工程投资款债务换土地、收据及相关汇款票据显示。此后，金乡县政府还曾向东沃集团借款2000万元。他们当时提出要确保我们公司以底价摘牌棚户区地块，借款是作为保证金，用于支付该地块的拆迁补偿款的。这笔钱在土地摘牌挂开始后将冲抵投标保证金。东沃集团相关人士称，接下来东沃集团又因政府要求为棚改项目做了规划设计和项目地块围挡工程。但是在土地摘牌时，政府改变了此前承诺，要求东沃集团必须全额缴纳土地出让金 1.9712 亿元作为投标保证金。考虑到前期工程投资款尚在拖欠，东沃集团与某知名地产商 A 公司的山东公司合作投标，委托 A 公司的关联公司联合摘牌。他们说摘牌后土地款会退回来，以支付我们工程投资款。东沃集团称，最终2018年2月8日相关土地被摘牌，但金乡县政府在收到全额土地款项后，却未向东沃集团支付所拖欠的工程投资款项。当时正值年关，很多施工建设单位急于要求付款，
搞得我们的人被工头追着要钱，非常尴尬。东沃集团称，当地政府主要负责人曾再三承诺尽快解决，但却始终无进展。记者于2018年4月与济宁市、金乡县相关部门取得联系，期间金乡县方面曾传来一份东沃集团盖章函件，趁相关问题已经在解决。但此后记者从东沃集团了解到，相关问题实际毫无进展，而济宁、金乡方面在表示将正面回应记者采访，但截至发稿未获任何回应。编辑：孟庆伟校对，敌军。